坤卦曰：积善之家，必有余庆；积不善之家，必有余殃。诗曰：行善必昌，行善不昌，祖宗必有余殃，殃于尽，吉昌。作恶必灭，作恶不灭，祖宗必有余德，德于尽，吉灭。又曰：行善之人，如春日之草，不见其长，日有所增；作恶之人，如磨刀之石，不见其灭，日有所损。王善人曰：做事合乎道理就是善，背乎道理就是恶。把事做好就是善，把事做坏就是恶。存心功就是善，存心思就是恶。又曰：世上三大恶人，道三不算，讲道不行道，知过不改。吃点亏就心难过，占便宜心就高兴。非分之事，知道不可做而念念不忘；非法之事，知道不可做却偷偷的做。